你知道我们沧州的红烧狮子头有多好吃吗？咸香松软，入口即化，是年夜饭的一道硬菜。今天我们来做红烧狮子头。沧州的红烧狮子头有必不可少的两样食材，一个是马蹄，我们沧州叫荸荠，它是狮子头酥软的法宝；另一个是馒头。马蹄去皮是最麻烦的，我用的这个是去皮的，可省了不少的劲儿。三肥七瘦的猪肉不要绞太细，根据肉的多少把马蹄切成碎，大概是3斤肉放1袋。自家做饭多点少点无所谓。切好后放在一边备用。2个馒头搓成像面包糠一样的颗粒，把馒头皮儿挑出去，颗粒大的用刀切碎，切成这样就可以了，放在一边备用。姜切末，直接放进肉里。葱、香油可以多放点，盐、五香粉、鸡精、胡椒粉、蚝油、生抽，1把白糖，炸的时候上色快。翻拌均匀，放上一点水软化一下肉馅，拌匀和成这样起胶发黏的状态，把马蹄放进去，翻拌均匀。最后把馒头碎放进去，继续翻拌，拌匀后使劲摔打2分钟，让肉馅起劲儿，肉馅就和好了。状态是猪肉起胶发黏，摸上去有均匀的马蹄颗粒。老李，哎，回来了吧？正好啊，你给我烧火吧。老李，点火吧。点火。还没正好吃狮子头啊。狮子头。点火吧。对，点火。油温7成热，大概是筷子插进去，顺着筷子冒细微的气泡就行了。抓一把肉馅，估摸好大小，大概比馒头小点就行。贴着锅边溜进锅里，最好是一次性多团一些，一起下锅，这样可以一起出锅。刚下锅时先不要翻动，等到丸子定型后再慢慢翻动，炸到丸子表面呈金黄色，出锅。第二锅也是这样，一个一个下锅，全部炸好后放在一边晾一会儿。好的。好。哎，对，今天炸老红。重新起锅烧油，放大料瓣、姜、葱、几个干辣椒，拿几个狮子头放里边，调汤加生抽、蚝油、一点白糖、花雕，一点点老抽上个色，加水没过丸子1多半，盖盖炖30分钟。今天就我跟老刘吃饭，上边腾几个面花就行了。其余的狮子头放凉后装进冰箱，想什么时候吃就拿出几个，可以红烧，也可以呛个汤汁上锅蒸。狮子头炖好后，锅里的汤汁大概在狮子头的1/4处，把狮子头盛出来，用漏勺把锅里的材料捞出来，勾一点水淀粉，熬到汤汁浓稠，浇在狮子头上。打上一点香菜，一道沧州地区的红烧狮子头就出锅了。咸香酥软，入口即化，汤汁微甜，寓意着团团圆圆，吉祥红火，可以上大席，更是年夜饭必不可少的一道菜。姐妹们，年夜菜安排好了吗？来一道红烧狮子头吧，别忘了放马蹄哦。怎么样？还要上饭了。